办的东京表参道点灯今年重新举办，表参道两旁的路树挂满金黄色的椰蛋灯饰，景象绝美，也充满浓浓的过节气氛。新闻最后带你一起来欣赏，更多资讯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是李玉璇，祝您顺心晚安，我们再会。